听说这个是东北最大的分行，今年我家抢占。咦，你昨天这单子让我们我定哇？我贵州吃了从来就不选。他真香啊！哇，这个闻起来好香。就这个一点都不辣，我叫你们贵州人才当下家。这才有点味道嘛。干饭人，干饭魂，干饭人吃饭得用盆，干饭人有精神，吃饱了都进不去门。兄弟牛，这个是200那的分头子嘞。哎呀，好烦啊，哪都是拿不到。